晚上好。Hello，Hello，Hello，Hello。Hello，你们好呀。你们好呀，晚上好呀。浙江今天降温了，还没有出去呢。谢谢季安的一朵玫瑰花，Thank you。还没有出去呢，出去待会儿多穿一点吧。待会儿去接姐姐，待会儿去接姐姐，回家去吃海底捞。哎，小松鼠，谢谢小松鼠的奶茶。小松鼠，你的巴别塔好难唱，巴别塔有点难唱。我剩下的都学会了，就剩你的巴别塔。皇家文章还差一点，谢谢小鱼仔的荧光棒。没关系，你跟我说对不起干嘛？我跟你说对不起才对。就是可能会迟一点再给你唱。哦，慢慢，好的，好的，就。随缘，跟大家见个面。Hello，橘子你好。我发现现在见面是越来越，就是熟了以后随便都怎么样都可以见面，灰头土脸的都可以见面。头像换了吗？这是什么？这一坨是什么？这是谁呀？不认识。嘟嘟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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，哼，内内蛙，被内内蛙洗脑了，就是，比我还沉迷于内内蛙。哼哼。怎么办？昨天点歌的人都没有来，怎么办？那我怎么唱呀？霹雳火呢？左左呢？兔兔子呢？怎么唱唱？晚点吧，晚点，晚点我不一定能播了呀，晚点我不能播了呀，可能就要明天了。本来是看看在不在，然后。看看在不在，在的话我就唱。结果小松鼠在，结果就只有小松鼠的歌，我唱不下来。去看比赛去了，有可能，有可能，有可能。姐姐9点多到杭，到上海，问一下。发个消息给他。你没来错啊，那你就陪我聊天嘛，那我们就当聊天局嘛。摩西摩西，你什么时候几点钟到来着？我现在在直播，你几点钟到来着？我提前下播来接你。坐好点。啊哈哈，太惨了！嘟嘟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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嘟
什么少女偶像？今天没化妆，今天是瓜。这不是少女偶像，化妆才是花，不化妆你就当我是男孩子吧。你就当我是奇怪的大叔吧，今天挂不起来。真的吗？昨天不是瓜吗？昨天你称我那个样子为瓜是吗？那我现在又成花了是吗？今天是花，你哪？你怎么看出来我是花的？我不是跟昨天一样吗？就戴了个帽子罢了。今天是姐姐嘞，你猜猜看，你猜姐姐在哪？观众朋友们，大家好，现在是晚上8:22。你猜我猜不猜？我猜你不猜。啊，日渐憔悴啊！我姐跟我说，就是晚睡觉是真的会让人气色变得特别差。我在想，我在上学的时候好像也没有长痘啊，然后黑眼圈也没有这么重，就是应该就是晚睡觉。但是我在想，咱也就是晚睡觉，但是也是很迟起床啊。表面是花，内心是瓜。是啊，那就让我架一下腿吧，好吧，不要再在意这些细节了，咱。那不是也是熬夜吗？你不觉得很奇怪吗？就是咱们，我也睡足了8-9个小时，但是就是会有黑眼圈，这是为什么呢？我姐说是因为紫外线什么的，但是咱也不出去晒太阳啊，对吧？难道我去美国，我过美国时间，还是会长黑眼圈吗？就说不通，不知道为什么。那可以给我做好点，这做的很好了，做的很好了，拿块布挡着就好了，你就当我穿了条短裤就好，裤衩子就完事儿。人要顺应自己自然。我的意思就是说熬夜，但是我们睡得晚，就不是起得晚，那还会对那个五脏六腑产生负担吗？盖盖好，好的，好的，好的，没问题。好了，按上下班，打卡下。哦，对，对，我不知道剧场的光能让人变黑，我的天呐，我不知道。然后我之前问李慧前辈是不是会被晒黑，他说是的，我吓死了。而且我从来不涂防晒，从那之后我就涂防晒了，但是我不知道会变黑，太恐怖了。难怪我就说怎么回事，好不容易养白一点，你又变黑了。什么头像啊？你是什么头像？还在审核？什么奇怪的头像？
小松鼠这个头像已经够奇怪了，你是什么头像，小鹿？噔噔噔噔噔噔噔，你猜啊？你猜我猜不猜？切！完了，咱们已经互相传染了，这是。这是蚂蚁，这是蚂蚁，为什么要审核？不知道，谁知道嘞？头像嘛。好久不见，好久不见，你好呀，雷猴啊，谢谢大发的99个荧光棒，大发，你想要点什么歌呀？那我先祝你生活每天棒棒，然后每天开开心心、幸幸福福，然后吃到自己想吃的东西，睡个好觉，做个好梦。你想点什么歌呀？咱们大发想点什么歌呀？找找，稍等，好的，没有问题，没有问题。友友们，姐姐给我买了一支口红，颜色好像还不差嘞。谢谢白胡子老爹的玫瑰花巧克力，巧克力色，呵呵，巧克力奶茶。还有荧光棒，谢谢你。好像有点深呢。小松鼠怎么又送了？谢谢小松鼠的99个荧光棒，小松鼠，点点可以点点，我会的，说不定我现在就能唱。你会哪个歌手的？大众的歌其实都会。晨光，好好癖好，没问题，那就咱先给你来首晨光，好吧？对我多好。我怕我唱晨光给唱拉垮了，那不丢脸死了，那不更丢脸？好像你在给我下坑。在那练个声。霹雳火是不是来了？霹雳火，霹雳火，待会儿给你唱歌啊。耀眼的破晓晨光，从此，什么东西？重新来，重新来。这首歌它挑战难度有点大，毕竟咱们队长的高音比较厉害。耀眼的破晓晨光，请赐予我再勇敢的。
吃了吃了，我先听一下原唱，咱先听一下原唱。请赐予我最勇敢的力量。好了，咱们开始吧。耀眼的破晓晨光，请赐予我最勇敢的力量。你好像没睡醒的样子，是啊，黑眼圈很重吧？什么东西？走向黑暗或湮灭，我一样固执坚决，将希望握在拳心里面。不管前方是无尽的失恋，或是绝望的深渊，就算亮光多不起眼，再微弱的火光也将燎原照亮这时间。或许只是初次参见窒息的黑夜，渴望相信只有前行就能更靠近明天，歌谣里面美好的明天。耀眼的破晓晨光，请赐予我最……我觉得不行啊，今天嗓子怎么回事啊，好拉垮哦。不行，小松鼠，咱们下次再给你唱好吧，咱们这首歌先欠着。晨光是真的挺……哎，不行。小鹿先小鹿觉得有英文吗？这接单持续接单接不了，接不下去了，我都感觉有点拉垮，你知道吧？哎呦我的天哪，今天是耀眼的破晓晨光，请赐予我死了都要爱。可以唱，但是你得给我点时间。谢谢咱，谢谢咱小鹿送的99个荧光棒，祝你生活棒棒，每天开心啊，每天开心。什么东西啊？情投个鬼，情投！小鹿，我知道你为什么要送我荧光棒，就是因为想要登上榜一、榜二，是不是？猜我是谁？这还用猜吗？明知故问，这还用猜吗？挺会，挺会，还挺会。我一样去。你要点什么歌？小鹿，小鹿你不点的话我自己唱了，唱一首我擅长的。咱们就是说先把晨光列下来，列到清单里去，回去练练再给你们唱。嗯，小松鼠晨光。谢谢小玉玉的，谢谢怀英的夜蝶。咱们先谢谢怀英哥哥。谢谢谢谢 ，biu biu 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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biu。收到了吗？收到爱心了吗？小玉玉，你可以点歌哟，你可以点歌，99个荧光棒可以点歌。你自己想，你又不说话，你只在那咯咯咯咯咯咯。
小玉，先祝你生活棒棒，心情棒棒，做个好梦今天。然后你可以点歌了。谢谢咱怀音送的夜蝶 ，Thank you。选择恐惧症，好吧。那咱先把，你选你各自。那咱先把小鹿和小玉玉的歌唱了，然后我就差不多。感觉这个机位不太好，影响我发挥。我看看我有什么唱的歌。唱什么呢？唱这个吧。等等，唱 Hello 冰冰，晚上好。小自由，唱想自由。自由，嘟嘟嘟嘟，好。给小鹿唱想自由啊，给小鹿唱想自由。但是说真的，我这个唱歌我想回避一下，不是假唱，就是咱们谢谢胖丁的99个荧光棒。我胖丁，你可以把想唱的歌那个打到公屏上，然后先然后我现在开始唱，唱想自由。我感觉想，我想自由，想自由。我回避一下，不然我感觉我唱不好。我回避一下，我在隔壁。每个人都缺乏什么，我们才会瞬间就不快乐，但却很难包袱很多，已经很勇敢还是难过。没电了，什么气死了！啊，我的天，我服了呀！我这什么运气、啊？我真的服了！哎呦，我这什么呀？要不就唱歌跑调，要不就是没电。还没投入进感情，他没电啊！气死我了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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！不要急，不要急，马上回来啊！马上回来。没林俊杰的歌，那可以。清唱也行啊，但却很难包袱很多，已经很勇敢。今天有录屏，太难了，每次都整这个时候录屏，啥时候录屏不好，偏偏整这种幺蛾子的时候你给我录屏了。等等等等，卡了吗？等等啊，不要急，我可以唱好的，我真的可以唱好的。
但是今天有点感冒了，所以声线会偏粗一点。每个人都缺乏什么，我们才会瞬间就不快乐。许多事情都有选择。卡了吗？卡了吗？卡了吗？不是吧，我都唱一半，感情都要投入进去，卡了。下卡，我下卡，不卡好了。只是往往时候我才懂得，情绪很烦，说话很重，人和人的沟通把我，所以你没逃脱，一边在泪流一边紧抱我，小声地说多么爱我，只有你懂得我，就像被困住的野兽，在摩天大楼渴求自由。就算爱也会变冷的，可是现在抱的你是暖的，我不晓得，我不舍得，为将来的难测，就放弃这一刻，或许只有你。逃脱，一边在泪流一边紧抱我，小声地说多么爱我，只有你懂得我，就像被困住的野兽，在摩天大楼渴求自由。哎妈，不好意思啊，有点跑调了，我感觉出来了。谢谢旁听的玫瑰花，想好唱什么歌了吗？或许只有你懂得我，所以你没逃脱，一边在泪流一边紧抱我，小声地说多么爱我，只有你懂得我，就像被困住的野兽，在摩天大楼渴求自由，在摩天大楼渴求自由。怎么今天声线这么粗呀？或许只有你懂得，你懂得我，所以你没逃脱，一边在多么爱我，只有你。清唱都比那个清唱什么东西啊？榜一是谁啊？欢迎哥哥，什么？这是什么？我不揍你们，不代表菌菇前辈不会揍你们，知道吗？我不揍你们，不代表菌菇前辈不会揍你们，好吧？我要告诉菌菇，我要告诉菌菇。晴天可以啊，
胖丁晴天可以啊，当然没问题。晴天，咱们先唱小小玉玉的歌吧。唱的是那个林俊杰的歌是吧？胖丁唱晴天。Re so so si do si la so la si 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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la si la so， 刮风这天，我是不握着你手。这个吧，先唱林俊杰的歌。林俊杰有什么歌呀？我看看有什么歌我会唱的。我先不管你们啊，等待会儿就去跟秦军顾前别说。关键词可以吗？关键词不是，我之前好像唱过。好啊，好的。等等，我要喝口水，不然我感觉我得。我在啊，我在，录个头，我才不录头呢，不录头。录着眼睛好吧，但今天是内双，好吧，我变外双。想站起来唱，其实好好爱自己就有人会爱你，这乐观的说辞沉默在掩饰，快泛滥的激情只剩下于如此，有一种踏实是从一来有一种踏实，当你口中喊我名字，落叶的位置铺出一首诗，时间在消失，我们的故事开始，这是第一次让我见识爱情可以慷慨又自私，你是我的关键词。我尴尬了，好难听啊，我的天哪。小玉，咱给你换好吧，咱给你换一首歌我觉得好难听。谢谢小玉的玫瑰花，谢谢小鹿的奶茶。其实是重唱一遍吧，看看。今天的声音真的好粗呀，为什么这么难听啊？学不会。我得唱完一首，真的。江南吧，江南，江南。江南。唱低一点是吧？其实我觉得这个伴奏啊，就是不太符合我的声线，我能清唱吗？算了，我还是给你唱一首完整的吧，不然的话你这个99根荧光棒就浪费了。我尽量啊。送到这里这十年，连住过客的思念，好低啊。遇到了这里缠成线，缠着我们流连人世间，
你在身边就是缘，缘分写在三生石上面，爱有万分之一甜，姻缘我就葬在这一点。圈圈圆圆圈圈，天天年年天天的我，深深看你的脸，生气的温柔，埋怨的温柔的脸。不懂爱恨情愁煎熬的我们，都以为相爱就像风云的善变，相信爱一天抵过永远，在这一刹那冻结了时间。不懂怎么表现温柔的我们，还以为殉情只是古老的传言，离愁能有多痛，痛有多浓，当梦被埋在江南烟雨中，心碎了才懂。这首歌又太低了。 My all 不会唱，但是可以学英文歌、外语歌吧，或者粤语歌我都要学，但是可能时间会有点长。可以学，只要你想听我就可以去学。圈圈圆圆圈圈，天天年年天天的我，深深看你的脸，生气的温柔，埋怨的温柔的脸。不懂爱恨情愁煎熬的我们，还以为相爱就像风云的善变，相信爱一天抵过永远。我们还以为殉情只是古老的传言，离愁能有多痛，痛有多浓，当梦被埋在江南烟雨中，心碎了才懂。对啊，我就说外文歌呀，外文歌、英语歌就可能学的时间会比较长，也没有说一定是英文歌，就是外文歌、粤语歌啊、外文歌都一样。不懂怎么表现温柔的我们，还以为殉情只是古老的传言，离愁能有多痛，痛有多浓，当梦被埋在江南烟雨中，心碎了才懂。看看，听听看，叫什么 ？My all。My all， 我不知道有没有听过，听过可能有听过。My all， 谢谢大发的玫瑰花，谢谢小玉玉，我唱完喽，小玉玉我唱完了，曲茶不茶爱波波，欢迎曲茶不茶爱波波和七月。冰冰，对，今天是唱歌和点歌，然后昨天已经接单了，然后接单的几首歌今天把它唱完吧，但是好像人都没来，所以说刚刚就唱了两首。好像听过，真的听过，我的一切，
听过哎。当然能直接点了，就是要可能要准备的时间比较长，因为前面还有一二三四五六，还六首歌，还六首歌，听过但是还不太会唱。然后前面的六首歌还有一首不会，然后现在先把看看胖丁在不在，胖丁在的话把晴天唱，就还有五首歌了。冰冰要点歌吗？冰冰要点歌吗？胖丁，你还在吗？出来听歌了。你要不在的话，我怎么给你唱歌呀？好。我不一定唱得好，等等我哦。好的，好的。故事的小黄花从出生那年就飘着，童年的荡秋千随即一直摇晃到现在，怎么唱啊？没有，嘴瓢了，因为我戴着牙套嘛，然后嘴瓢了，然后突然发现歌词和曲子跟不上，就变喊麦了。对不起，对不起，对不起。对不起，戴着保持器没有办法唱的比较标准。故事的小黄花，咱们先开个原唱啊。故事的小黄花从出生那年就飘着，童年的荡秋千随即一直晃到现在，啦嗦嗦西哆西啦嗦啦西西西西啦西啦嗦，吹着前奏望着天空，试着掉落，为你雕刻的那一天，花落的那一天，消失的那一天，我怎么看不见？消失的下雨天，我好想再离别。你的勇气我还留着，想再问一遍，你会等待还是离开？怎么这么不准啊？刮风这天，我试过握着你手，但偏偏雨渐渐大到我看你不见。还要多久我才能在你身边？等到放晴的那天，也许我会比较好一点。从前，从前有个人爱你很久，但偏偏风渐渐把距离吹得好远。好不容易又能再多爱一天，但故事的最后，你好像还是说了拜拜。怎么办？不行，胖丁，对不起，我唱不好。那个，我得练一下，不然的话，你这个99个荧光棒这样子给你唱了这么个版本的，有点太可惜了。今天就全当练歌吧，好不好？等你哪天那个，哪天看你哪天有空，然后我在房间里说，我叫你，你进来听，好不好？或者怎么样？
我感觉有点难听，不然的话你们99根荧光棒给我唱成这样的有点不太好吧。谢谢泛舟玄机图的99根荧光棒，谢谢谢谢，祝你生活棒棒。刮风这天，我试过握着你手，但偏偏我总感觉怎么这个伴奏还没我清唱唱的好听嘞，好奇怪哦。Hello， 小明，晚上好 ，Lucy， 晚上好。完了，胖丁被我这个吓走了是吧？我不是故意的。咱胖丁，胖丁，我喜欢胖丁，不惨。刮风这天，我试过握着你手，但偏偏一渐渐达到啊！谢谢小明的皇冠，谢谢小明。皇冠接什么业务呢？我给你舞一段花手吧。谢谢咱小兵送的皇冠，阿里嘎多，果然你妈是的，日系偶像吧，很日系吧，阿里嘎多，果然你妈是的，谢谢咱小兵送的皇冠，小兵小兵你最好，小兵小兵你最棒，小兵小兵你真好。你每天开心就行，你好甜啊。我哽住了，家人们，家人们，哽住了，就是一整个大哽住，哽咽。谢谢小明。我怎么这么幸福呀？我这也太幸福了吧！谢谢小松鼠的奶茶，谢谢小明，有你真好。不会 emo 了，再 emo 不可能 emo 的。emo， 但是我感觉我憋不住自己的 emo 啊。谢谢吉安姐姐的五个巧克力，阿尼卡朵，祝你甜蜜蜜，开心我们就开心，你们真好，受不了，你们再这样。太说不出来，说不出话了，说不出话了，哽咽了，哽咽了。哭吧，倒立唱夜蝶也行。好坏，太坏了，不能这样子，怎么能欺负小宝贝呢？刮风这天，我试过握着你手，但偏偏雨渐渐大到我看你不见，还要多久我才能在你身边。你们不觉得这比加伴奏唱来的强一点吗？我清唱好奇怪。耀眼的破晓晨光，请赐予我再勇敢的力量。小松鼠，你不觉得清唱比加伴奏牛一点吗？对吧？好奇怪呀、啊，这什么玩意儿？我小明，你知道吗？你知道吗？我唱歌加伴奏，我不是被自己的口水噎到，就是被牙套呛到，就是嘴瓢变成喊麦。伴奏是男生的 key， 好像是。刮风这天，我试过握着你手，但偏偏雨渐渐大到我看你不见，还要多久我才能在你身边。女生的要声调，
得准备充分一点。恍惚间，青涩的回忆，慢慢的回忆，存在的回忆。我给你们听一首我很喜欢的歌。他的名字叫水瓶。失落的，言不由衷，放弃的，绵绵的，深刻的，苟延残喘，剩下的。你不懂，也不愿，我心里脚步焦躁。你不言，我不语，反正我绝不主动，天高下了我。来看，也不想变成个哲学家，高处不胜寒，自己头也大。即使心里有一万个问号，也是需要自己来解答。这首歌很好听，叫水瓶。我在全民 K 歌上随便找了一个人听了一下，他唱的也还可以。嗯，懂懂我怎么变这样，变得这样疯狂。来，给我们小明送一首歌啊！咱们皇冠套餐啊，皇冠套餐不仅有摇花手，还有小慧要快乐，还有送一首歌的啊，那就唱我想要唱的歌吧，好可不可以？唱我自己想唱的歌，我清唱吧，好不好？我不想加那个了，我不想加那个。我唱一首日文歌，唱一半儿。看看搜不搜得到，唱一半啊。呼吸你那里啊，哈哈，届けて切のさには。不思議だね今の気持ち、空から降ってきたみたい。特別な季節の日のかときめきを見せるよ。初めて出会った時かな、よかなに変わる心のメロディー、止められない止まらない、なぜ届けて切なさには。ま、拉人表演原地痛爆哭，小松鼠也看这个。まま絵を付けよくはスノーハレーション、思いが重なるまで待てずに、悔しくてスピード順調。ピーナッツの中、ダメらダメダメダメ、飛び込む勇気なせ。間もなくスタート。就这么唱的。随便唱的。谁不是拉拉人？哇，小松鼠真厉害！你也看 Love Live 啊？咱们的小明看过 Love Live 吗？是拉拉。不是我，不是我，不是我，不是我。那首歌是不是唱完了？娜唱完了，那首歌第一个唱的呀。天。
天线宝宝，你是宁宝宝，你是天线的宁宝宝，天线宝宝。想到了一首，你想哪一首呀？反正那首也可以当我练声的，下次吧。嗯，也行。想到了一首，我感觉我要下播了，我要去练歌了，就练歌练的任务很繁重啊。咱们的好汉歌不醉不会，少女的巴别塔，皇家文章，还有晨光，还有晴天木偶。好，我跟你说，就算不唱，我就算没有，我也给你唱，好吧？那首反正是我自己唱的，那就给你加个业务，好吧？这是你自己选的，好。我太爱了，太懂我了，谢谢你。我想站起来唱，不知道站起来他听不听得到。哎妈！划过夜空的烟火，点亮孤单的轮廓。我在窗口小心观摩，等你打开这门锁。灯光亮了又暗红，心从云端上跌落。默默守候，期望明天你会突然想起我。多寂寞的木屋，等一个收留，空着心只渴望你的爱天空。最寂寞的木屋，有泪光闪烁，痛的心找不回久违的感动。哎，把自己哽住了。发卡之前金曲唱这个的时候，我就觉得多想回到你怀中，听听心跳的温柔。温柔温柔。唱飘了跳吧。多想回到你怀中。哎，这丫头真爱戏，烦死了。我气死了。多想回到你怀中，听听心跳的温柔。你的胸膛那么辽阔，是我安心的宇宙。为你预备了笑容，心事不能被泄露。天亮之后，你的拥抱能不能再属于我？多寂寞的夜。怎么回事啊！我的天。重新来。哼，我不相信。多想回到你怀中，听听心跳的温柔。你的胸膛那么辽阔，是我安心的宇宙。为你预备了笑容，心事不能被泄露。天亮之后，你的拥抱能不能再属于我？多寂寞的梦，只梦一个梦。大世界只认定你这颗星球。最寂寞的木偶，心破了个洞，找不到童话中幸福的小诺。啊！我疯了，我想哭，这什么直播呀？还录屏了，我的天哪！我不想出镜了，我现在好尴尬。啊！家人们，让我自己自闭一会儿吧，我不想录镜了，我好尴尬哦。我现在一整个。尴尬了，现在我换的牙套它拆不下来，你知道吧？它拆不下来，它是透明的，拆不了，然后就不能，就是被牙套封印住了，然后唱歌什么说话都会嘴瓢儿，不知道为什么。多寂寞的梦醒，有泪光闪烁，找不到空的心。多寂寞的梦，只梦一个梦。大世界只认定你这颗星球。
最寂寞的木偶心破了个洞，找不到童话中幸福的下落。多想回到你怀中，听听心跳的温柔，你的胸膛那么那么那么辽阔，是我安心的宇宙。为你预备了笑容，心事不能被泄露。天亮之后，你的拥抱能不能再属于我？多寂寞的木屋，只梦一个梦，大世界只认定你这颗星球。哽住了，哽住了，哽咽了，哽咽了，哽咽。还挺厚实的，主要是感冒了，还有点鼻音。其实我的声线不是这样子的，我感觉小柱还挺厚实的，因为今天是瓜呀，今天是瓜呀。下次再唱吧，下次咱准备一下再唱吧。我真的是太拉垮了，不然的话，感觉觉。完了，咱们，哎呦，尴尬的事情，尴尬的事情，竟然好多人点首过去完成时吧。这样吧，我决定了，就是那种很难唱的歌，我决定放在也不行，很难唱的歌啊，好难。我就感觉直播的话，感觉而且还会被录进去，沙雕瞬间好尴尬哦，怎么办？我这牙套还要戴几天呢？我害怕22号还不能拆，到时候讲 MC 的时候吐了皮了，怎么办呢？家人们怎么办？我怕我讲 MC 的时候尴尬了。现在还好，只是自己家人看我直播，这要是大家都在看，全国人民啊，全怎么说呢？所有河粉都看。到时候好尴尬呀，到时候唾沫星子都噗噗噗噗噗噗往外瓢，我好难。22号上几首啊？有 unit 吗？22号有 somewhere， 有 unit， 然后上几首？可能上两首，一首毒蜘蛛，一首什么呢？一首坐标吧，可能是这样子。上三首。啊，怎么办？多寂寞的梦，有泪光闪烁，找不到够的幸福的角落。最寂寞的梦，有泪光闪烁，空着心找不到幸福的角落。多想回到你怀中。听听心跳的温柔，你的胸膛那么辽阔，是我安心的宇宙。为你预备了笑容，其实不能被泄露。天亮之前，你的拥抱能不能再属于我？超好看的，好的，我再多练练。我看了我的 unit 直拍，我觉得，还是比较慌张，而且眼神经常往外瞟。往前背那边飘，我多练练，应该下次就不会出现这种情况。家人们，我要去接姐姐了，我要去接姐姐了，猪猪要去接姐姐了，去吧，爸爸。
完了，左胖子也在啊！我疯了，我还有就这么点人，结果发现这么多人在潜水，啊，气死我了！大发拜拜，小鹿拜拜，吉安拜拜，小明拜拜。刚刚唱歌的不是我，不是我，那是小慧啊，是那个李慧前辈的慧，小慧不是小慧。胖弟怎么摔碎？胖弟你也在潜水吗？啊，丢脸丢大发了！小松鼠，你今天能不能不要把这个直播传上去啊？不要传了，我求你了，不要传了，咱不要传了，好不好？咱不要传了，给咱小慧留点面子吧。不要这样子。我跟你们说，你们小心点。我今天我学了奥特曼大战怪兽操啊，小心点。你们下次要是小心被我揍，你知道吗？我学了那奥特曼大战怪兽的操。你们要看吧？你们要被我揍吗？你们想被我揍吗？嗯？你们想被我揍吗？想。等一下还要回来看重播了，我给他删了，给他删了，我让代王给他删了。揍我揍我，你们等着，等我下播我给你录个视频。哼，奥特曼大战家人，哼，再见。啊，我好丢脸啊！啊，再见。